听说 AI 要取代人类，我啾啾第一个不服，我就要在这座超酷的格力金湾工厂代表人类向 AI 发起挑战。看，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挑战的对手。格力，听说里面全都是黑科技，效率比普通工厂高200%。但是我看过这么多家，对家的理解，我可是没输过的。走。正所谓想赢得比赛，就要先了解对手。让我来看看被称为黑灯工厂到底有什么秘密武器。你们工厂怎么没有人呢？我的对手在哪里？我们这里可是黑灯工厂哦。我们的自动化率和数字化率已经达到了100%。像这里就是我们的智能商检测试系统，这不就是找茬吗？这一个我在行。作为资深的家居博主，找瑕疵我可是一流的。我们的 AI 视觉检测技术啊，可是能发现微米级的瑕疵哦。这我倒要试试看啊！哇，这效率这么快啊！但这样的话，真的能检查清楚吗？当然了，我们这里一共有26个检测台站，主要对空调的噪音、震动以及制冷支的效果进行检测。以前我们都是通过人去摸它有没有震动，去听它有没有噪音。现在呢，都是通过光学、声学的模块去进行自动检测。以前我们商检测试都是3到5个人要同时作业哦，但现在全都是无人化的。确实，你看它的温度和转速都这么精准，这一局呢，因为我刚刚进入状态啊，但是下一局的话，我肯定会认真的。不过就是因为这么严格的体检，才能保证每一台从格力出厂的产品都健健康康，从源头上杜绝了这个带病上岗的问题。这个我服啊！这里是我们的总装集成制造工厂，是我们整个金湾格力的核心区域。哇，你看这个机械臂好帅啊！是的，这里是我们格力自研的自动高频焊接机器人，和整个岗位中使用最多的机器人之一。但是这么大一个机械臂，它的精准度可以控制得好吗？当然，你看它是有6台机器人，分为3组，其中1台负责视觉定位，2台负责高频焊接。在对管路大部件上的产体进行焊接时，它对精度的要求是非常之高的，要控制在0.5毫米之内。你看他的手比我画眼线还要稳，这一局我真的是输了，但是我输得开心因为这一个精确度啊，确实是格力电器坚持自主创新，让家电性能10年如一日稳定的秘密武器。这里是我们金湾格力智慧物流调度中心所以这是最后一局了。虽然听说你们的批发小车很厉害，但是这一局我过出去了。来，他怎么过来了？哇，这抬起来也太轻松了吧！所以这台小车车是不会停的吗？然后收存减发一条龙也不会停下来。是的，这是我们格力智能工厂自主设计研发的 WMS 物流系统。通过智能立体库、黑袜小车以及循环立体式输送线等物流装备，实现全面的自动化。投降，彻底投降，根本赢不了他。啾啾，今天参观了我们的智能工厂，感觉怎么样呀？只能说不愧是掌握了核心科技的格力工厂啊，输得心服口服。而且这些铁臂大佬赢我的速度、精准和耐力都不是为了炫技，而是从生产线的源头为我们千万个小家筑起一道健康的防线。每一台空调、净水器的诞生，都经过那么多黑科技的千锤百炼和火眼金睛的体检，就为了到家后能像家人一样无声却可靠的守护我们。格力智能工厂真的让我们的健康生活从制造就开始了。